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啊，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来敬拜上帝。一起来。我们有伟大奇妙神，他创造天地和万物。我们有伟大奇妙神，他是瞎眼看见，却对着行走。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哦，全能的上帝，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我们有伟大奇妙神，他创造天地和万物。我们有伟大奇妙神，他使瞎眼看见，却对人行走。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哦，全能的上帝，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哦，全能的上帝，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再一次来宣告说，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哦，全能的上帝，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感谢主哦，他没有难成的事，因为他是什么？全能的，没有一样是他不能做的。所以我们来献上我们的感恩，来到主的面前，用主的话，我们一起来宣告说：神啊，愿列邦称赞你，愿万民都称赞你。地已经出了土产，神就是我们的神，要赐福于我们。神要赐福于我们，地的四极都要敬畏他。我们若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所以我们要认识这位上帝是怎样的上帝呢？他是赐福一切福气的上主哦。他给我们日光，给我们雨水，所以土产才能够生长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日照或是雨淋都有上帝的美意，他使土地能够肥沃。当人回转归向他哦，土地也要怎样恢复哦？在中南美洲艾马隆加这个地方就是这样，拜偶像很多哦，跟邪灵接触所以地就贫瘠。但是当他们回转归向上帝，那个土地就肥沃了，就怎样？加倍好几十倍的这样的一个物产哦，这是很实际的哦，让我们也知道他是信实公义，也愿意赦免我们一切的过犯的主哦。所以我们要祈求他怎样，圣灵来感动我们，光照我们，愿意更多认识他，回转归向他，我们一起得着这样的一个永恒的救恩。所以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弟兄姐妹，我们开你的口，一起来祷告，来赞美，来感谢。过去这一周，你有感受到神的恩典吗？开口向他来感谢，我们一起来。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过去一个礼拜，你保守看顾，让我们经历了你丰丰富富的恩典，有日照，有雨淋，我们出我们入都有你的平安。主，最重要是让我们人生有这样的目标，
虽然面对可能有亲人的离别，你安慰我们那哀伤的心情。虽然有失落的时候，但是你保守看顾我们心，胜过保守一切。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今天早晨的赞美，愿你悦纳。感谢上帝，过去1个礼拜你保守看顾，有日照，有雨淋。感谢主，因为你按照你的心意来赐福这块土地，让我们在缺乏的时候你供应，让我们在没有平安的时候你赐下平安，让我们在我们前面道路不知道怎么走，你指引我们前面的道路，走在你恩典的道路。主，你光照我们，让我们知道如何回转方向来跟随你。谢谢主，今天我们的敬拜愿你悦纳，今天我们的祈求愿你来赐福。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一起来为我们身心灵的需要来祷告。打开你的心，我们一起来说：我的心啊，你要人归安乐，因为耶和华用厚恩待你。主啊，你救我的命，免了死亡，救我的眼，免了流泪，救我的脚，免了跌倒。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些的经文：主啊，你救我的命，让我离开死亡的权势；救我的眼，让我是有盼望的，不是哀伤的哦。那我们一起用这些的方向，这些的需要，我们向神来祷告。如果你在这几方面你身心灵有需要的哦，你可以站立起来，我们的牧者同工会为你来祝福，为你来祷告。或者是你坐着，你就手按在你需要的地方，你的心觉得不安、恐惧、害怕，你就按在手按在你的心上啊，或者你可以站立起来。我们邀请耶稣成为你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的主，交托给他，放心交托给他，他没有一样不能的。所以我们恳求神与我们同在。弟兄姐妹，如果你需要的话，你就可以站立起来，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奉你名来恳求你来帮助来医治。主啊求你自己医治的大能与我们同在。哈利路亚！主，恳求你医治的大能特别与我们的弟兄与我们的姐妹同在。主，你知道他们的需要，知道他们可能面对疾病这样的一个恐慌，面对癌症的这样的一个惧怕。主啊，奉你名，你医治的大能与他们同在。主，让他们也面对前面道路惶恐不安的时候，不知道如何走在这样的一个正确的道路上面。主圣灵，求你来引导他们，引导他们前面的道路。主，奉你名来祝福让缺乏的得供应，主啊，让病痛的得医治，让没有平安的可以得着你的平安，让那一些哀伤的可以得着你的安慰。主啊，你是眼目察看我们的，你是知道我们需要的主。主，我们感谢你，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你来就是要寻找拯救世上的人。你来就是要叫我们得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主，这是你来的目的，因为在世上没有一人，连一个都没有，只有你来，才能够帮助我们因着信心称义到你的面前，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圣的宝座面前。当我们大大张口，你就大大充满，赐下你的医治，你的供应，你的指引，你的平安，你的安慰。感谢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我们再来为主日来守望来祷告。我们一起用主的话说：他看见许多的人，就怜悯他们，因为他们困苦流离，如同羊没有牧人一般。于是对门徒说：要收的庄稼多，做工的人少。
所以你们当求庄稼的主打发工人出去收他的庄稼。所以我们看到这些的庄稼已经成熟了，丢拢熟悉了哈，什么人要做工哈？神就是呼召我们哦，不管你年龄有多大，上帝都会使用你，只要你愿意。所以我们为着今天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哦，过去可能疫情当中，你有没有很多的失落、害怕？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祈求他。害怕的时候，主啊，给我们有平安。我们今天特别为了圣经学院来祝福为他们在做的事工，祝福众教会在一些的牧者长子的训练。今天我们阮院长也来到我们当中他也是我的同班同学了感谢主我们一起来服侍，来祝福让圣经学院也能够成为众教会的祝福。我们为这个礼拜有小会，有年底相关的这些的福音活动。我们最近同龄也来找我们说，你们可不可以来圣诞节有一些活动？我们看到神就预备了在周遭的这些愿意敞开，让我们有这样的连结所以我们就祷告吧，让我们有智慧，在我们圣诞节有音乐会，在我们这个社区是不是能够跟这一些的商店有这样的一个连结我们为这个来祷告。我们也为着教育部他在帮助我们弟兄姐妹，每一天我们早上有在家会主或是一天，牧者录得很辛苦了我们要准备每一天的这一些的灵修那只有几分钟，你可以用听的在家会主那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透过他的话语在提醒我们什么。给上帝几分钟的时间，他会赐福你，因为他的话语会引导我们。我真的鼓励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经历，不要只有少数人在经历我们也求主来保守看顾，让我们有智慧来支取他属天。上帝在耶稣基督里要将各样天上的属灵福气要给我们。如果你没有办法去看去得着，那这个福气只是给别人。所以我们一起来站立我们一起来站立，特别为了今天阮牧师他传讲信息让神的话语充满在他的口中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你来就是要呼召我们看见这一些的人的需要，看见这世上许多困苦流离，如同羊没有牧人。主啊，你就怜悯他们，你也将这样怜悯的心肠托付给你的教会，教导你的教会能够看见这些需要，回应需要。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让我们今天能够在特别透过祷告来服侍，来祝福这个城市，祝福这个社区，祝福你的教会。主啊，感谢你，让我们一起经历你丰丰富富的恩典。主，谢谢你，感谢耶稣，因为你来使我们能够承受永生的赐福。主耶稣，你来才能够使我们真的勇敢的、有信心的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能够祈求，这是恩典；我们能够赞美，这是恩典；我们能够为别人祷告祝福，这是恩典。不然我们只是停留在为我们自己来祈福。但是你呼召我们能够成为别人的祝福。主要让我们为别人祷告，先求你的国和你的义，先求上帝的国、上帝的义的时候，你说，然后这些需要你都知道，你要加给我们，你要赐给我们。谢谢主，因为你让我们看见你的怜悯的心肠，也帮助我们有这样的以耶稣基督的心为心，以主的眼光成为我们的眼光。今天我们的敬拜，我们的祈求，愿你来悦纳。我们也一起要用主祷文同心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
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弟兄姊妹，我们持续站立，一起用我们诗歌来敬拜我们的神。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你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好，我们来玩个小游戏，让帮他活动一下筋骨，因为最近变冷了嘛，对不对？虽然我现在是流着汗嘛。好，那我们等一下唱到，你有没有发现哪两个字最多？赞美最多。好，所以等一下我们唱到赞美的时候呢，我们要拍2下，然后每次的赞美都不太一样哦。有的赞美是赞美，有的赞美是赞美。哦，所以当我们唱到赞美的时候，我们就拍2下 ，OK 吗？好，我们来试一次哦，我们从头来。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敞开胸怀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高声欢呼赞美他。我们要鼓瑟弹琴赞美他，我们来击鼓跳舞赞美他。我们用丝弦乐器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好，动得不够多，对不对？我们再来加一个简单的。这首歌里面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赞美谁？赞美我们的耶和华。所以我们等一下在唱到耶和华的时候，我们就把双手举高。好，所以我们来试一次，好不好？我们来试一次，顺便动一下身体，来从头来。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圣所赞美他。你们要赞美耶和华，在他的穹苍赞美他。要因着他的大能赞美他，要因着他的荣耀赞美他，要因着他的慈爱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敞开胸怀赞美他。我们要赞美耶和华，来高声欢呼赞美他。我
们要鼓瑟弹琴赞美他，我们来击鼓跳舞赞美他，我们用丝弦乐器赞美他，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凡有气息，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再次，凡有气息都要来赞美他。今天掌声荣耀给我们上帝，哈利路亚！是主，谢谢你，哈利路亚！弟兄姊妹，请坐。主，我们赞美你，因为我们知道你随时随地都在我们的身边。主啊，你随时随地都在我们左右。只要有你在我们左右，我们必不惧怕；只要有你在我们左右，我们知道不管是任何的困难，我们都可以安然度过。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开我的眼睛，让我看到天使天军，仇敌的攻击，我要更坚定信靠你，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远的拯救，你的右手施展能力，显出荣耀。主啊，只要有你在我的左右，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其事。只要我们相信，只要有你在我们左右，我们必不惧怕。只要我们将我们所担忧的事情，将我们所觉得软弱的事情都交托给他，因为我们能够再次靠着主得到刚强，再次靠着主得到信心。我们继续从头来唱。开我的眼睛，让我看到天使天军，仇敌的攻击，我要更坚定信靠你，你是我力量，你是我永远的拯救，你的右手施展能力，显出荣耀。主啊，谁能控告你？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再次宣告，谁能控告？谁能抵挡？我是神所拣选的，我是神所拣选的。主啊，只要有你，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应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其事。再次向主来诉说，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靠着你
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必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奇事。主，我们感谢你，因为你在我们左右。即使我们遇到困难、遇到害怕，我们仍然不放弃。主，我们知道我们每一天，我们都需要你。主，我们知道我们每一天仍然惊惶害怕，但是靠着主你的同在，让我们坦然无惧，来到你面前，一起来唱这首歌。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我们一起从头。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主啊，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主，我们向你呼求，不知道你听到了吗？主，我们每一天都需要你，不知道你是否听见我们的需要。主，我们只求我们可以每天都更加的爱你，让我们永远记得当初认识你的时候，当初被你感动的时候，那份火热的心。主，我们将我们的生命交托仰望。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主啊，我们每一天都需要你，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临。主啊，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这
失去起初爱你的，这是我的祷告。更强烈宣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都交给你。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临。再一次来说，每一天我需要你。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再一次来说，每一天我需要你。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临。是的，主耶稣，我们每一天，我们的心真的是渴慕你的话语，我们的心干渴，我们的心已经枯干了，我们的心害怕，甚至我们的心是没有盼望的。我们需要你，需要你的话语，好像春雨一样来滋润我们的心。主，你的话语来浇灌在我们干渴的心。你的话语是我们脚前的灯，是我们路上的光。你的话语使愚妄人可以聪明起来，有智慧。你的话语是带有生命，带有盼望，指引我们走在你恩典的道路。主，我们每一时刻都需要你，需要你的同在，因为你是以马内利的主；需要你的医治，因为你是耶和华拉法，是医治我们的主；需要你的供应，因为你是耶和华以勒，为我们预备足够的神。主，你太丰富，太丰富了。你知道我们的缺乏，你知道我们的软弱，你知道我们的心，你看见我们是困苦流离，好像没有牧人，你来就是怜悯了我们。谢谢主，今天早晨的敬拜，愿你自己来悦纳，愿你的宝座就掌管设立在这里，愿我们的赞美达到你的面前，愿我们的祈求从天上的宝座回应赐下你一切的恩典。透过你仆人的话语，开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明白，让我们紧紧跟随你。垂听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都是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我们蔡家红林洁云全家请你们站起来，我们来欢迎他们这种拍手的声音，我们觉得好像不够热烈了我们再拍手大声一点
呀，哦，我们送个小礼物给他们哈。好，那另外一位是陈诗颖姐妹啊，在我们当中，请你站立起来，我们欢迎啊。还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弟兄姐妹，你知道吗？那个疫情时候，我们真的是那个消息的一些的火哦。但是如果你走进那个会场，人家非常的欢迎你，热烈的欢迎你，不是这样而是真的很热烈的欢迎你，会感觉到怎样？感觉到很温暖啊，弟兄姐妹，真的我们要学习啊，真的耶稣也是用这样的爱来爱他所看见、所遇见，特别是有需要的人啊，我相信他们来到主的当中，他们必得着这样的一个上帝的同在跟赐福，阿们吗？阿们就是诚心所愿了哈，阿们。好，那我们再来介绍一下我们的今天的讲员哈，阮介民牧师哈，在我们当中哈。好，那是我们新竹圣经学院的院长哦，那刚好也是我的同班同学哦。他曾经在嘉南实习过哦，在这边实习过哦，相信比较年长的或是资深的会友应该有印象吧哦。好，那我们特别为了圣经学院的这一切的需要，那牧师呢也是新竹圣经学院的董事啊不懂的董事哈，就是要帮助在他们有需要的时候鼓励大家真的为这个学院来奉献，因为我们有一些神学院的机构或者圣经学院这些机构就是怎样，都是服务众教会培养牧者之外，新竹圣经学院也是为着一些过去也是培育一些要进入到神学院的这一些的牧者那现在转型也提供了一些牧者长子同工的装备训练好，那我们真的为这个学院来祷告，也特别为他们所缺乏的来奉献。那我们因为疫情的需要那已经慢慢在放宽，现在也没有人数的限制那即日起这个讲员或者是带敬拜稍微可以解禁，有脱口罩这样那我们弟兄姐妹还是保持这样如果我们没有一些的服饰，我们还是先带着我们可以保护自己那我们在线上的弟兄姐妹可以回家了久了你会好像习惯在家里，但是没有跟弟兄姐妹互动有一点孤单所以线上的弟兄姐妹欢迎你们回家，回到不要在空中了回来在地上好吗？在我们的实体。那我们的聚会的时间在我们的周报第4页我们下主日我们会有召开小会，那举行今年度的第6次的圣礼典那有要报名洗礼的这几位的弟兄姐妹，请在礼拜6晚上的8点在401会议室401会议室来问道理。好，那我们的小会员还有我们的要受洗的弟兄姐妹就在预定的时间到401的会议室。那我们在11月的13号、14号的核心同工退休会，我们请这些单位的同工务必要参加我们一起来就是祷告分享一起来策划我们明年度的事工。那我们教会的奉献系统已经建筑完成，你可以上我们的网站，或是这边有 QR code 的扫描，你就可以直接进入你要奉献的项目弟兄姐妹，我们今年受到疫情的影响
在我们的预算，在我们特别9月有一些的赤字啊哈，所以弟兄姐妹哈，神感动你啊，让你真的是回应上帝的恩典哦。那多种的多收哦，这是牧师自己经历的哦。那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的恩典。我们在今天10点的时候，我们的儿童牧区有一个小魔术大改变哈，那已经报名的这些的亲子请我们按时在6楼跟7楼6楼跟7楼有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我们在周3也有线上的讲座那于宇春老师他在这个职能治疗的方面很棒那过去在我们的松大也都有很好的这一些的教导演讲。那我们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有透过线上你可以把它记下来输入会议代码就可以在线上有问题就可以有这样互动。因为现在我们都久坐嘛，对不对？久坐，然后手机怎样？所以现在很多都是手麻脚麻这样所以我们真的是需要有一些的知识来帮助我们。好，那因为我们的捐助姐妹的父亲林建宏弟兄于10月19号蒙主恩召，享年81岁定于11月4号这个礼拜四在三峡殡仪馆举行入殓安息礼拜之后火化要树葬。那我们特别为了这一个家庭为了他们失去亲人那样突然的这样的一个哀伤愿主来安慰。那其他的消息请我们自己来看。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来读2遍，一起来。投靠耶和华，强势倚赖人。诗篇118篇第8节，再一次。投靠耶和华，强势倚赖人。诗篇118篇第8节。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是第一次来不明白奉献你不用勉强，你用你的祷告来祝福教会那我们一起来经历上帝恩典的赐福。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引导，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引导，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如今软弱侧翼的刚强，贫穷侧翼撑不住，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再次来宣告说，如今软弱侧翼的刚强，贫穷侧翼撑不住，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亲爱的天父，感谢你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儿女，怜悯我们的软弱，赦免我们的悖逆。你所赐的平安，让我们刚强壮胆来面对每一天。感谢主，赐下满满的恩典，够我们用。
现在我们献上我们的才能、时间、金钱，为主的圣工所用，求主悦纳。我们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圣名求，阿们。坐下前彼此来祝说：上帝的恩典够你用，上帝的恩典够你用。我们要请阮牧师要带领我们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让我们一起来阅读上帝的话语，好让我们口中的言语跟我们耳朵所听，都是从上帝的话语而来。今天的经文是出埃及记第15章19节到27节，请我们大家一起来念。我们来看 PPT， 来。法老的马匹、车辆和马兵下到海中，耶和华使海水回流，淹没他们。唯有以色列人在海中走干地。亚伦的姐姐女先知米利暗，手里拿着鼓，众妇女也跟她出去拿鼓跳舞。米利暗应声说：你们要歌颂耶和华，因他在大大战胜，将马和骑马的投在海中。摩西领以色列人从红海往前行，到了苏尔的旷野，在旷野走了3天，找不着水。到了玛拉，不能喝那里的水，因为水苦，所以那地名叫玛拉。百姓就向摩西发怨言说：我们喝什么呢？百姓呼求耶和华，耶和华指示他一棵树，他把树丢在水里，水就变甜了。耶和华在那里为他们定了律例典章，在那里试验他们。又说：你若留意听耶和华你神的话，又行我眼中看为正的事，留心听我的诫命，守我一切的律例，我就不将你所加与埃及人的疾病加在你身上，因为我耶和华是医治你的。他们到了以琳，在那里有12股水泉，70棵棕树，他们就在那里的水边安营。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让我再次有机会来到迦南教会，谢谢我们的同工、我们的牧师伯宏牧师，还有应业牧师，还有世谦牧师，以及各位长职同工的接纳，让我有机会代表圣经学院来分享。今天是10月31号，今天也是宗教改革纪念日，不只是万圣节而已。万圣节是一般西洋的文化，也是一个庆典，但是这个庆典其实是世俗的。宗教改革是让我们回转，回到上帝的话语，回到朝向上帝的话语。刚刚我们的同工带我们敬拜赞美的时候，第一首诗歌的时候，就是唱出我们在每一天都纪念到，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在他没有难成的事，因为他是全能的上帝，因为他帮助我们不惧怕，因为有他，我们的上帝保守我们，在我们左或右，保守我们能够不惧怕。愿上帝的话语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天使天军保守我们，不至于失望，因为在耶稣基督里面，使我们有永恒的平安。我们再次一起来祷告。主啊，愿你的话语和你的圣灵一同做工，运行在我们的当中，保守我们的弟兄姊妹在世上看见了许许多多的失望，但是在你里面有永恒的盼望，有永恒的帮助。愿你的话语圣灵浇灌下来，帮助我们每位迦南教会的弟兄姊妹，让我们站立之处就成为恩典满溢的迦南地，让我们的心灵先被你自己的话语给触摸得着，好让我们从里面
有永恒的江水，是那永活的江河，是神你自己滔滔不绝的话语充满我们，好让我们口中的言语满有属天的力量。祝福我们今天的敬拜，借着我们的聆听有谦卑的耳，借着我们开眼睛看见神你自己丰富的创造。愿你与我们同在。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神圣宝贵的名祈求，阿们。刚刚我们的牧师博宏牧师，我自己研究所的时候的同学，他分享，我就想到我1992年到1994年研2研3的时候，在迦南教会实习。那时候这个礼拜堂没有像现在这么高，是比较低，因为我们后来有改装过。我刚刚早上进来的时候，看楼下的那个每一个同工，每一位弟兄姊妹都有一个信箱，多数我已经都不认识了，因为已经20几年前了，已经将近30年前，我在这边当神学生的时候，那时候的牧师是陈道雄牧师。我要看到凯安所以我们的长老，我们看到我们很多的同工们都在服侍的过程当中，从年轻不断的服侍，不断的见证，这是上帝自己的恩典。这个地方是迦南教会，这地方是迦南地。今天早上我用这一段经文跟大家分享，特别在疫情期间，我们多少的希望，但是也多少的失望。出埃及的经验也是以色列人，他们经历了希望，也在充满失望的过程当中，一次又一次的信仰的实践。还记得从去年1、2月，我们都经历过许许多多的困境。过新年大家很开心，但是很快的就发现到风云变色，疫情越来越严重。很快的我们发现买不到口罩，戴了口罩代表的是希望能够活下去，没有戴口罩，我们可能就要花好多的时间排队买口罩，2、3个小时，甚至是彻夜要在那边排队等口罩。我听到彰化的同工说，他们附近有一间工厂是口罩工厂，被包围了，大家都不会让口罩运出来，就在那个地方准备买口罩，但是其实是应该是抢口罩。有口罩就有希望，没有口罩就没有希望。这是我们所遇到的光景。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这是一种体会。以色列人也是如此，当他们觉得说我们的希望是回到上帝所创造的迦南地，在埃及那不是他们的希望，在埃及不是他们所拥有的，因为他们已经成为奴隶了。所以他们的希望是在上帝的恩典，不是在靠人、靠老板所给予的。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出埃及的经验也是带着希望而出，可是却在那个过程当中充满失望。以色列人的出埃及经验告诉我们，即便在疫情期间，不是靠受造物来给我们得到希望，而是借着造物主，让我们能够认识上帝的丰富。所以还记得从去年到今年，当我们的口罩越来越多的时候，我们就赠送给世界其他的国家。很多国家拿到口罩的时候，对台湾有一个很好的印象，谢谢你们把口罩送给我们。所以当我们没有疫苗的时候，我们处在失望的时候，这些国家送给我们希望的疫苗，给我们重新得到希望。原来当我们可以的时候，帮助别人，祝福别人，让别人少了恐惧害怕，多了更多的信心跟勇气。这样子的祝福，去年我们送，我们不知道今年换人家回馈给我们，从日本送来的，从很多欧洲送来的国家送来的这些疫苗，给我们更大的信心，给我们更大的希望。但是上帝的话语再次的提醒我们，这些希望都很重要，但是最大的希望是与上帝的连结。以色列人他们就在这样子与上帝的连结，分分合合，有信心有希望，但是遇到挫折的时候又没有了信心，变成失望很多。所以他们的信心的操练就左右摇晃。但是刚刚我们所唱的诗歌，上帝只有你在我左右，使我
不至于害怕，使我必不惧怕。所以刚一开始我们的敬拜团就像天使天军在带我们，我们也成为那天使天军，一起在回应，告诉世上的人，只要有上帝在我们左右，我们必不惧怕。这是信心的操练。所以对以色列人来讲，离开埃及，这是希望的开始。越靠近红海呢，却开始希望降低，好像股票在往下掉，钱开始少，信心越来越少，失望越来越多。这是以色列人当他们越走进红海的时候，他们的心中的恐惧、害怕。摩西，不是上帝要你带我们离开埃及吗？为什么走得越远，应该是希望越多？可是走得越远，却是失望越多，失望越多。前面有没有的东西吃？前面有没有水喝？前面竟然有海，怎么过？失望一直攀升，失望一直越来越高。所以对以色列人来讲，回头吧，因为红海代表死亡，回去埃及当奴隶，至少还活得下去。回到埃及，至少我们有饭吃，有工可以做，可以上班，日出而作，日落而息，这是生存之道。红海过不了，后面又有埃及的追兵杀过来，两军交战，必有一死，必有死伤。所以这种失望的事情，我们已经在埃及看多了，来到红海又要再看一次。摩西，摩西，摩西，都是你害的。抱怨开始越来越多，给我口罩，给我口罩，给我希望，给我希望。我们去年也如此，宛如在红海边。给我疫苗，给我疫苗。有了 AZ， 死了一堆人，因为注射 AZ 原本是希望， AZ 却变成失望，因为注射之后，大家发现死的比得到染病的还多。这样子的恐惧害怕，大家开始给这些疫苗贴标签。AZ 不好啦，那我们期待莫德纳。莫德纳注射之后，还是有人不舒服，有人甚至也死亡。AZ 不好，莫德纳不好，那我们就期待 BNT 来。BNT 来也是有人不好，而且年龄越来越低，死亡的年龄越来越低。哇，那高端呢也一样，第一天注射就有人死掉，所以希望没了，失望越来越多。所以 AZ、莫德纳、高端、BNT 都是受造物，受造物对人的生命其实影响了我们回头转向。只有造物主上帝才是我们的盼望。所以红海跟埃及都是有希望，也是有失望。但是在这过程当中提醒我们，你的眼光要看哪里。在这边我跳开宗教改革，其实在提醒我们说，宗教改革其实是在帮助人更深的认识神。以前在天主教的时代，就只能够在教堂里面，在望弥撒的时候才能够看见上帝的话语。但是宗教改革之后，帮助我们说，你可以从4个进路来认识上帝。第一条就是透过读圣经，我们刚刚在读圣经，阅读上帝的话语，让你认识永恒的希望，就是上帝。借着读圣经，你可以认识上帝；借着你经验到耶稣基督的救恩。刚刚我们的牧师在带我们祷告的时候，你有需要的，你起来，会有牧师为你祷告，让你经验到耶稣的救恩。这是第2条路，你可以认识上帝的路。第3条路就是透过大自然。虽然疫情让我们没办法出国旅游，但是很多人就到台湾各地去找寻到很多漂亮的风景名胜。所以透过大自然，第3个就是透过大自然，你可以认识上帝。第4个就是我们刚刚彼此请安的时候，透过认识人而认识上帝，透过认识他人，包括认识自己，而认识那位带给人希望的上帝。这是宗教改革之后，让人从礼拜堂里面望弥撒，聆听神父的话语，从那个地方转向，到自己能够读圣经，不再只是看而已，而是也能够听，也能够读到上帝的话语，而且能够走出去。原来上帝的创造这么丰富，而且跟人彼此互相关怀、分享，
让人认识上帝。这些都是希望的种子，这些都是希望的往前去的一条道路。所以当以色列人他们回头再检视说，摩西都是你害的，我们要回去埃及上班，上班是生活，上班才会有梦想，所以要回去埃及。因为对他们来讲，红海就像是今天的疫情一样，过不了了，痛苦，要多久才能过红海？我们现在要多久才能够解除疫情？痛苦的事情让人成为噩梦，美梦跟噩梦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何时我们才能够脱离这样子的噩梦？何时我们的美梦才能够再次往前？所以当以色列人面对这样的现况的时候，他们在红海这一边过不了的时候，他们开始在这样的逆境当中在埋怨，在埋怨。可是当上帝的恩典开了红海，让以色列人走干地往前过去的时候，他们开始开口颂赞上帝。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的19节一开始就是以色列人走干地过红海，所以在走过去的时候，那是一种感谢赞美。就像刚刚一开始我们的同工带我们说，看到唱到赞美的时候就要拍手，然后看到耶和华的时候就要举手。在拍手跟举手的时候，我们也在颂赞。我们跟以色列人一样，在那过程当中经验到上帝的丰富。所以以色列人这是何等的有趣的一段过程，这段过程也在今天我们看起来出埃及是快乐的，到红海却是不快乐的，是充满失望的。过红海的时候是带着喜乐的，可是在那过程之后，他们在那边拍手赞美，在那边扬声歌颂。所以刚刚我们所读的经文是摩西的姐姐跟摩西带领弟兄姐妹唱诗歌。首先是弟兄唱，这个是在我们所读的第15章一开始的时候，是摩西带弟兄唱诗歌。接着是米利暗女先知米利暗带姐妹唱诗歌，有弟兄唱，有姐妹唱，一起来荣耀上帝。当他们在那个荣耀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哇，你看，不是几十个人、几百个人，是上百万人一起开口荣耀赞美上帝。那个地方变成像是梦幻的一个地方，但是却是又是如此的真实。因为过红海，从失望又进入希望，失望、希望如真似假，相对存在。在这个过程当中，以色列人才几个小时之前在那边哀怨、埋怨、抱怨连连，过红海之后，同一张嘴却是赞美连声。各位同工弟兄姊妹，我们常常都是这样，常常都在走困境的时候，往下走的时候抱怨，但是当否极泰来，开始生命转变的时候，越来越好的时候，我们就会感谢。信仰是一条往下走再往上走。耶稣是如此，宗教改革的时候的那些约翰加尔文，包括我们所说的马丁路德，他们都是往下走，经历了痛苦，经历了改革的困境，但是当他们再起来的时候，就看见上帝的荣耀。所以这种甘甜跟苦涩跟甘甜都充满在我们的信仰的经验里面。以色列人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忐忑不安，特别是摩西，有时候忧喜参半，这样子的矛盾情节，往往就在生活的过程当中，左右有上帝的同在，但是同样的包围着是恐惧跟害怕。这是生活的经验，也是很真实的体会。以色列人他们在这过程当中，原来所想的就是说，不是那么一帆风顺，能够出埃及看起来是很顺利，但是在这过程当中，多少的忧虑，多少的烦恼。他们的经验跟我们今天的生活的经验也一样，往往有很多美丽的梦想，可是在现实的挫折当中，我们一而再再而三的被挫败的。原本满腔的热情，然后也在现实的过程当中无情而且残酷。台湾可以生产很多的口罩，可是在过程当中，我们有多少的人贪婪抢？原本是好的，
有的人却动作慢，就充满了失望。希望有，失望也有，美好的将来有，但是现实的挫败也有。这也在我们的基督徒的同工弟兄姐妹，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也是如此的体会。这些体会让我们经验到，虽然在这过程当中有负面的思考，可是在那个负面的思考，却是在锻炼我们说，你是要看受造物，受造物不是你的上帝，要看造物主，造物主才是我们的上帝。这个过程当中是一种正向的训练，也是帮助我们迈向未来，或者永远这个受造物它会改变的。受造物常常在改变，包括你我的心也常常在改变。在这改变的过程当中都是真实的，但是也一而再再而三的塑造我们说，你到底是看这个世界，还是看外在的环境大于看上帝呢？我们的教会走出去，外面就有一堆百货公司。你若看那些受造物，每个都很漂亮，很漂亮，但是再过个3个月，你再去看，又有新的东西，往往都是按东西万谈啊，钱没搞呢，钱若多一点，你就可以买很多的受造物。可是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你是拥有造物主上帝，帮助我们了解这一切。所以当以色列人当他们从看受造物转向看造物主上帝的时候，不被受造物影响，红海就不再是危机了。当他们知道上帝要为他们行奇妙的事，当上帝用风吹，当上帝用他自己所创造的让风吹，吹过了海，海开了路，上帝的风继续吹，让以色列人领受这样圣灵的风，领受到上帝同在的恩典，让他们知道他们是站在上帝的应许，人是建立在上帝的应许。当我还在当神学生的时候，还印象很深，迦南教会那时候很多前辈告诉我们，他们所期待的就是上帝给他们的感动，建立一个迦南地的这个教会。所以当他们开始，我还记得当我在当神学生的时候，看到迦南教会许许多多的信仰前辈在做一个训练，叫做珊瑚训练。哇，许许多多的人从不敢分享福音，到开始能够背上帝的话语，然后分享自己生命的见证，教会就越来越多的弟兄姐妹进入。我在这边的那几年，从300多个人、400多个人到500多个，好多好多的人都进入。许许多的人受到珊瑚的装备，让能够过去不敢讲话的，现在开口讲上帝恩典的作为。当许多的人开始分享的时候，让人惊艳到说，某某人你不一样了，因为过去你不敢分享这个信仰，现在你愿意受教会的装备，而开口分享上帝的话语的时候，也就让更多得救的人与日俱增。这是走在上帝的话语，这是走在上帝的应许。所以当我看见更多的人加入教会的时候，那一种带出宣教，因着弟兄姊妹愿意开口说上帝的话语。在社会学里面强调一个，你的言语行为要跟你的思想一致，你的思想跟你的言语要一致。你想着是我要敬拜上帝，我要倚靠上帝，像刚刚我们所读的所读的金句，投靠耶和华，强势依赖人。你头里面想的是我要投靠耶和华，可是在现实社会里面，你又是靠人，你又靠很多的人为的方法，思想跟言语行为不一致的时候，无法带出正向。所以基督徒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头脑要想着我要投靠耶和华，你的生命、你的行为就要学习成为投靠耶和华。过去我们的教会在增长，今天我们的教会继续在增长，因为我们都是走在上帝的应许，我们的口中的言语在诉说投靠耶和华，强势依赖人。当我们的口中的言语这么讲，别人也就会相信你是这么想，你也这么讲。这个一致的时候，才是真实的行动。在教会里面、礼拜堂里面一致，在礼拜堂外面也才会一致。这个才是同工，才是天地相连。
所以当以色列人在那边说我们要确信倚靠上帝的时候，才有真实的牛奶与蜜之地，或者他们只是在那边凭空想象牛奶与蜜之地多好多好多好，可是那个多好是未来，他们现在就是抱怨抱怨抱怨，口中的言语是抱怨，怎么能够说未来是美好的呢？各位弟兄姊妹，禁你的口舌，而是只看上帝的恩典，看上帝的荣耀。如果嫌受造物不够好不够好不够好，你就连那位造物主上帝他也不够好不够好不够好。转向，让上帝的那个美好成为你生命真实的看见。以色列人当他们这么走的时候，他们会体会到这才是真正的好。或者的话，你只要看这个受造物，这个永远都不够好，永远都不太好。但是在服事的过程、成长的过程当中，体会到原来红海不是那么不好，原来上帝创造风，吹过红海，让他们走过去，哇，每一步都是好的，好的，好的。昨天的你是好的，今天的你也继续走在那样子的美好。当以色列人不断的往前的时候，他们开始挪去过去的那种错误的思想，遇到红海就想回家，回去埃及。埃及不是他们的家，因为那时候他还带着奴隶的眼光，哇，过不了就会去找老板，无法处理就会去找老板，老板那是你的事。所以我要过红海过不了，老板你自己看着办。摩西要他们拿掉旧的面具，假的面具，你不再是奴隶了，戴上奴隶的面具，这个面具要拿掉，要有新的眼光，新的方向。各位同工弟兄姊妹，疫情会窄化了我们的眼光，疫情会因为它的失望，会窄化了我们看见希望的眼光，你就会越来越窄化。你知道戴上面具后，你的视角就怎样被限制了。戴上奴隶的面具，戴上失望的面具，你就被窄化了你的眼光，而忘了看那位造物主上帝。所以以色列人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就有太多的那些负面的思考。你知道，在我们强调，在过去这30年来，心理学当道，那些负面的都充斥在我们的文化里面，惆怅常常充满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做了错误的决定，你就懊悔烦忧，甚至就心中很多的叹息，哎，太安呢，炸灾个卖安呢，然后就噩梦连连。表现好一点的时候就开始骄傲了、自大了、妄想了；表现不好的时候就开始自卑，甚至开始想说：“我不要多做了，多做多错。”然后就开始自私，到最后就变成往无情的那个方向。不关我的事，被领导的代志，自私无情就充斥了在我们的心理的层面。这是负面的，这些是属于奴隶的。但是当上帝创造红海，洗净了以色列人，也改变了他们的思想，一次再一次的洗净他们。红海像海水，红海是海水，就像那洗礼的水一样，洗净了我们过去的思想，过去的软弱。一次再一次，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过了红海，过了苦水，然后又到以琳，一次一次一次炼净他们，让红海洗净以色列人，让苦水变甘甜的水再次洗净。到以琳的时候，看到那些泉水再次的清洗，我们就看到以色列人就从没有希望到越来越多的希望。他们就开始进入一种积极的、是热情的、是勇敢的，而且是坚毅的，因为他们要走向美好，走向新兴的道路，有带着更多的自信，而且充满了理想。当他们往前走的时候，他们会学习我要更加的谦卑，因为是上帝在带领，他们就产生更加的勤奋、更努力、更具有荣耀感、荣誉感。后面这4个是宗教改革之后，在苏格兰高地基督徒的门徒训练工作里面，基督徒的品格是什么？就是谦卑、勤奋、虔诚跟具有荣誉感。所以很多人得奖的时候会说：感谢主，荣耀赞美
归给上帝。这个得奖的这个作品是荣耀，但是更重要的是荣耀归给上帝。所以这些都是基督徒的门徒训练的工作，这也是圣经学院现在在做的。我们都看到这是从教会、从信仰团体所衍生而出，让我们更积极的看见，在上帝面前谦卑，在面对工作生活，我们勤奋、温困最刚、无嫌乐苦，在这样子的过程当中，产生出来让人家看见我们是虔诚的，而且是带着荣誉感的。所以当以色列人在继续往前的时候，摩西告诉以色列人说，要2件事情，要留意听，而且要留心听，听上帝的话语，听上帝的诫命。当我们留意听的时候，那些苦的就会变甘甜，苦的东西，因为你学习了，你留意，你留心，它就会下次就会改变。苦水不好喝，但是当以色列人留意、留心，当他们听的时候，知道要怎么做，他们就改变了。有留意、有留心，下次才不会犯错，苦的就不会越来越多。我们都知道说，满腹的苦水，规把肚拢中卖米苦水。但是当你留意、当你留心的时候，这些苦水会变成甘甜。所以这都是一关一关一关，一个功课一个功课一个功课，继续在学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以色列人就越来越精准，当他们就越来越老练，他们就抓住上帝永恒的应许。所以过红海，经过苦水变甘甜，再往前，他们走到以琳的时候，上帝给他们的恩典越来越多，他们就开始会学习数算上帝的恩典。当他们看到12股的水泉，1、2、3、4、5、6、7、8、9、10、11、12，哇，12多有意义啊！代表12个支派，每个支派都有上帝的恩典，每个支派都有上帝的祝福。那些泉水从地底下冒出来的，他们每一个支派都拥有上帝的祝福，有上帝的活水江河。红海是咸的，在马拉那个水是苦的，到以琳呢变成是甘甜的水，而且是12股的水泉，每个支派大家通通都有。所以一次又一次，他们经验到原来往下走的经验不好，但是却是成长的开始。所以当他们过了红海往上走，走到红海的那一边，再一次经历到属灵的高峰，就是经验到苦水变甘甜，再到一个更高的体会，就是12股的水泉。再加上他们看到70棵的树，70棵的树象征着上帝保守以色列人都平安。70是什么？刚刚我们说12是12支派，这个大家了解。70是一个数字，但是更重要的是，数字里面藏着上帝的祝福，上帝的恩典就在数字当中。他们就想到说，以前我们的祖先雅各的孩子叫约瑟，约瑟被他的哥哥给出卖，就流离失所，一直卖到埃及，在埃及工作却被老板娘陷害，然后他就变成阶下囚。在阶下囚的生活当中，上帝给他知识跟智慧，替人家解梦，解梦的过程他的生命也改变，解到最后为国王，为那个当权者解梦，解了什么梦？有7个丰富的年，大丰收，然后再来会有7个饥荒。如果好好的储存的话，会把大丰收所留下来的度过那7个饥荒的年。所以约瑟有这样的解梦的能力，法老当时的埃及的国王就赋予他，那你来当行政院长，你来当宰相，好好的把国家治理。所以也因为这样子，全世界都闹粮荒，只有埃及很多的物产丰富，很多的粮食。所以出卖约瑟的这些哥哥们也没东西吃，所以他们就来买粮食之后，他们兄弟相认。这个故事我们可能在教会从小就很清楚，但是我们都知道，当他们与约瑟相认，你就是被我们害的那位约瑟。
约瑟说什么？你们以前的意思不好，你们的心、你们的想法不好，你们出卖了我，但是上帝的意思是好的。哥哥，你让我的生命充满了失望，我现在应该要回敬你们了，加倍报仇啊！但是约瑟没有，约瑟说：看上帝，上帝的心意是好的。爸爸还在，赶快爸爸、哥哥、嫂嫂、侄子们通通移民过来。移民过来的就是70个人，这70个人没有在饥荒饿死，没有在疫情当中他们病死，他们都得到保守。各位同工弟兄姊妹，这一段过去基督教信仰的历史，但是也告诉我们，我们都是那其中的一个部分，每一个都是很珍贵的，每一个都是很宝贝的。我们要成为那1/12的水泉，你要成为迦南教会的1/12的水泉，意味着来到迦南教会，看到你、认识你，你要成为那活水江河，滋润别人，祝福别人。我们要像那70棵枣树其中的一棵，带给人祝福，带给人饱足，那成为那恩典的树。以色列人，他们学习成为成长的人，他们学习成为一个具有生命水泉，也成为恩典的帮助的。所以求上帝祝福我们迦南教会弟兄姊妹，我们也在这个不好的世代里面，但是我们要成为上帝敬忠的儿女，那是我们要努力的希望，让我们的人生越来越甘甜，苦涩越来越少，让我们具有甜美的形象是越来越多，这是上帝要帮助我们恢复的形象。最后一个，因为今天是宗教改革，世界上有很多的希望，但是基督徒最大的希望是永恒的国度。但是永恒的国度前面有一个，就是审判台前，在审判台前通过了，才有永恒的国度。这是我们所需要每天都提醒自己。否定我们有任何功劳，才是我们的功劳。没有功劳的人，在上帝的审判台前才站立得住。这句话不是告诉我们说你什么都不用做，而是说你认真的做，到审判台前的时候说：主啊，是你给我的恩典，让我能够做这些，是你在十字架上救恩的功劳，让我能够回应，让我能够回馈，让我能够站立得住。我要邀请各位同工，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加尔文对16世纪的教会所提醒的：永恒的国度很好，但是更重要的是在审判台前站立得住。我们一起来读：否定我们有任何功劳，才是我们的功劳。因此，没有功劳的人，在上帝的审判台前才站立得住。这才是我们最大的希望，在审判台前站立得住，才是我们最大的希望。我要用5分钟的时间，邀请我们的同工播放圣经学院的影片。这个影片帮助各位了解圣经学院所做的事工。我们只是在审判台前努力将这一切功劳交给上帝的。我们来看这个影片。从去年到今年，深深体会上帝用无形的线引领我们走在信仰操练的道路。圣经学院在上学年度经验丰盛，但在疫情蔓延下，尝到了欠缺与不足。然而，如同诗篇提到，投靠耶和华，强似依赖人。我们相信，丰年时有上帝同在，身陷荒年时，他也同在。教育是学院最重要的使命，我们用心为牧者和平信徒规划课程，提供进修机会。每一次上圣经学院的课程时，我都有一些新的想法产生，也有不同的看见，也有新的眼光，也帮助我的牧养渐渐的成长。谢谢圣经学院的用心，让我在这些课程当中身心灵都得到饱足。5月疫情爆发时，立即将课程转为线上课程，克服学习模式的改变，大家经验到万事互相效力，
体会上帝奇妙恩典的预备。针对平信徒提供灵性工作坊，今年特别以大斋节期为主题，借艺术启发个人日常生活，也帮助牧者在牧养会众时，能运用视觉成为信仰的途径，学习自我洞察，提升灵性体验的丰富创意和美感。我们也用心为教会规划专属的退休会或灵修会内容，并带领课程和灵修操练的进行。长子不仅需要信仰与服事装备，也需要学习安静灵修，让生命在基督里不断被更新。圣经学院作为松联大学总校，协助推行各项祝福长者的宣教活动。近年来，信徒服务中心不断更新设备，盼望提供众教会合一的场地。有许多不同场地可以进行多元的训练课程、团契活动、灵修营会、野外礼拜，还有可以举办国际性研讨会的会议厅。1986年，信徒大楼落成，台北双联教会奉献1楼教室，取名双联厅，是最常使用的场地之一。从以前到现在，双联教会牧长与全体兄姐依然关心、奉献与支持基督教教育事工，愿意提供经费，让这神圣空间继续成为兄姐灵性成长的地方。圣经学院透过详细的规划，董事会决议将停止使用6年多的游泳池，改建做多功能活动中心，名为竹圣馆，表达一个神圣的建筑坐落在圣经学院，希望它能提供教会机构举办大型聚会和宣教活动，促进教会兄姐的团契，达到圣徒相通的目的。今年刚好为总会通常年会提供了一个非常合适的会议场所。从4月总会年会后，原定5月下旬到7月底的活动，都因为新冠肺炎而停办。原本应该热闹的校园变得鸦雀无声，我们经常费收入也因此短缺了300万元。新学期的课程，我们会继续推出各种的课程和工作坊，请兄姐记得随时上圣经学院的网站查询，或是加入 FB 粉丝页，可用最快的速度得到我们各种新消息。请为学院提供教会长职信徒灵命培育课程祷告，可安排长职训练、年度事工研讨会、培灵会等等，结成盼望复兴之火临到教会。竹圣新学年度的事工之一，是把超过50年的教室修建为新活动场所，未来将活化音乐系馆，修建14到16号房舍。2021学年度经常费需要6756万元。我们与各教会同受疫情影响，愿我们相互代祷，愿主赐福保守各位弟兄姐妹，不论在困境或顺境，都持守以生命为主做见证的信仰。邀请您为圣经学院代祷和奉献，全体同工将以感恩的心继续努力侍奉。愿主赐福各位兄姐，感谢主，感谢您。从去年到今年，深深体会上帝用今天想大家来看这个影片。圣经学院本身就是做教育跟服务，教育有牧长跟信徒，所以你如果觉得当你心情需要安静的时候，欢迎来新竹圣经学院。从桃园到新竹不用到1个小时，欢迎来到圣经学院，在那地方可以有1个人的、2、3个人的灵修，甚至是整个小组或者是整个牧区团契都有。所以欢迎各位同工，如果有机会的话，欢迎来到圣经学院。都讲魔术高工可以脱口到我，牧师是圣经学院的董事，所以欢迎来到圣经学院。那开个玩笑说，只要来到圣经学院，你要喝咖啡，就说我要喝尤伯侯牧师的咖啡啊。我们有一台很不错的咖啡机哈。
最后再次邀请大家有机会来到圣经学院，让我们能够一起在圣灵里面彼此相通，过圣徒相通的生活。接着我们要来唱这一首诗歌，每一天我需要你。请我们起立，我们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临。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赐福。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活水江河满足你们生命所需要的。愿天父上帝永恒不变的慈爱成为你们生命的希望。愿圣灵的恩膏大大的浇灌，好让你们双脚所站之地成为迦南地，好让上帝国的丰富成为你们生命永恒不变的盼望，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靠着你的圣灵，你的允许永远不放弃。只要有你在我左右，我并不惧怕。神啊，谁能像你至圣至荣，可颂可畏，施行奇事。今天的礼拜到这边，愿主来赐福，请坐啊！我们默祷啊，上帝的平安与大家同在。